算要加上会计科。哇、哦，会计，他很精明哎、欸，感觉数学很好，35×48。啊，好难哦！就是我的高中生活跟一般的高中生是不一样的。你有没有翘课？不是，好了，有啦，有偷翘一下，就是有吧？谁没翘过课啊？不要在那边装。有高中没有啊？高中没得翘，真的大学有啦，高中没有得翘，高中很难翘吧？因为我是五专，所以我们在，而且文藻的。体制就是有点像是大学生活，所以我们虽然就是都会像高专一到专三会像大家的高一到高三这样是会全部都是必修课什么的，可是我们还是会有空堂这种东西，对，然后我们除了必修之外，可能比例上一个礼拜五天可能会有比如三天会有选修课。你知道吗？就是选修大学才有的那种，然后你就会去跟别系的，比如说我们的什么希腊神话，就比如说英文课就可以去选希腊神话，然后那个你就会跟各个系西文系啊、法文系的同学一起上。嗯，这种时候真的很像大学生，就可以翘课。哦，你刚刚说我翘课都在干嘛？哇，那你们翘课都在干嘛？睡觉啊。哪里可以睡觉？家里呀、啊。回家，直接翘回家。对啊，而且我之前还睡到，就是曾经大，因为我们一定要考英检毕业门槛，然后我之前我的英检，因为我不知道你们大的毕业门槛是什么，等一下可以聊。我那时候考了英检，大概已经考了3次都没过，然后已经考到怀疑人生了，然后后来想说我要报最后一次试试看，就报那一次，我直接睡到考试考完。哦、所以我醒来的时候考试已经考完了，直接没考。对，我直接没考。那你这样怎么毕业？你的门槛又没过。所以我后来又去，因为它有分，我最简单是大专英检，然后英检里面还有什么？就是那几个啊，多益哦，多益，全民英检，托福，对，然后大专英检本来是最简单的，害我后来只能去考多益，叫多益吧，还是托益？多益，对。可是里面的东西完全不一样，因为多益是算商用啊。对啊，对啊，所以就会跟我们学的东西比较不一样，你就要特别花时间一直去准备。对，就睡觉。我的学生实习都被我睡觉。那乙学嘞？乙学嘞？你很乖吗？高中的时候？没。不要质疑，不要想，因为我在想说是高职还是大学。高职啊，高中。高职。我想一下啊。我是那种，你是高职，所以你是什么科的？我是双安加上会计科。哇、哦，会计，他很精明哎、欸，感觉数学很好，35×48，啊，好难哦。等一下，我要讲一下，大家都对会计科搞错了，因为我们心算不好，我们都是珠算，99×8表啊，96，等一下，而且那个年代是用珠算的。是，而且我们主要都是按计算机。如果你拿计算机出来跟我比速度，我就会很快。那我，如果计算机我也可以啊。就是按，我们按很快。然后我们是借贷，所以我们的数学没有说要很好。而且我就是数学没有很好，我才去考夜间的那个技术，台北技术商专。所以你有考？因为晚上夜间部是不用考数学就可以进去。所以是念夜间部，我是念夜间部，然后再转上日间部。有一个小 paper 这样子转上去，这样告诉镜头前的各位，数学不好的大家，是因为你有这个途径，内转真的很简单。因为他录取好像是5个人还是3个人，当天去啊，录取5个人，当天考试只有3个人，3个人稳上。录取率100%。对，那个人他说哦，只有5个名额，就好紧张好像。然后考试考完想说，只有3个人呢？榜单出来就3个人全上。你们闭着眼睛考都会上哎、欸？还是有准备啦，只是那时候就想说，怎么这么诡异？你怎么知道这个方式的、啊？其实我不知道，我只是那时候是我想要念夜间部，是因为我想要读公立的。对，然后就没想到我有一个很好的朋友，他是男朋友在日间部。所以他就跟我说他要转上日间部，然后因为我跟他很好，然后加上我的大学时期一直都在打工，我就是真的很少去上课的那种人，所以我就想说，我的好朋友他可以罩我，就他如今不在，我要怎么办？我就说那我要跟你一起考上去，然后因为他就把他准备的资料一起给我看，然后殊不知就这样上去了，哦，算蛮励志的。
了，